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27号下午抵达北京，开始对中国进行访问。访华期间，中美将举行新一轮战略沟通。作为美国总统最重要的外交安全政策智囊，沙利文此时访华释放了哪些信号？沙利文此时访华释放什么信号？27号，沙利文乘机抵达北京，展开访华之旅。这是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时隔8年再次访华。1976年出生的沙利文是60年来美国最年轻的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2008年美国大选期间，先后担任希拉里与奥巴马的政策顾问。2009年希拉里成为美国国务卿后，沙利文担任其办公室副主任。2013年至2014年担任时任副总统拜登的国家安全事务助理。2021年1月出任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作为总统最重要的外交安全政策智囊，国家安全事务助理在美国政府对华战略的制定过程中扮演着关键角色。在担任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期间，沙利文多次用激烈竞争定义中美关系。2023年以来，沙利文成为对华所谓去风险概念的重要推手。What does that mean? It means three things. First, it means that we need secure, resilient supply chains in critical goods, like clean energy technologies and semiconductors, so that we're not reliant on any one country. Second, it means that we need to protect our most advanced technologies, especially those with military applications, so those technologies cannot be used to harm our security. And third, it means that we need to fundamentally invest.In the sources of our own industrial capacity here at home. 此次中国之行是沙利文任内首次访华，也是落实两国元首旧金山会晤共识的重要举措。This was a follow-on, coming out of the Woodside Summit back in November of last year. The idea of having Jake head over to Beijing actually came out of that meeting, and so this has been months and months in the planning.此前，中美在战略沟通机制下共进行了4次对话。2023年5月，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王毅同沙利文在奥地利维也纳举行会晤，当时双方就推动中美关系排除障碍、止跌企稳进行了讨论，并同意继续用好这一战略性沟通渠道。此后，王毅同沙利文先后在马耳他、华盛顿和曼谷举行会晤。英国金融时报认为，战略沟通机制为管控中美关系发挥了重要作用，有助于减少双方误判的风险。美国亚洲协会政策研究所中国问题专家洛里·丹尼尔斯认为，该机制虽然没有解决中美之间根本性的问题，但增加了各自对对方的了解，成功地在短期内稳定了双边关系。The goal of America's China policy is to create a circumstance in which two major powers are going to have to operate in an international system for the foreseeable future, and we want the terms of that kind of coexistence in the international system to be favorable to American interests and values. 中美之间的战略沟通呢，在过去1年多呢，一个就是围绕双方关心的战略性、前瞻性。还有其他的一些重大问题交换意见，对对方的立场和意图有更好的理解。另外呢，也是通过战略沟通来为双边关系的一些重要的互动，包括高层的交往啊、元首的会晤啊，来做具体的准备。这个战略沟通呢，既务虚也务实，它能够推动对一些分歧问题的管控，还有在一些具体问题方面取得进展。这次沙利文访华实际上表明呢，美方还是希望在拜登任期剩下的时间里面保持双边关系的大致稳定，保持双方的交往互动。中美将重点讨论哪些议题？据外交部美大司负责人介绍，王毅与沙利文将共同梳理两国落实元首旧金山会晤共识取得的进展，充分发挥双方业已建立和恢复的20多个对话沟通机制的作用，继续探讨中美战略认知问题、国家安全和经济活动之间的边界问题。
中方将重点就台湾问题、发展权利以及中国战略安全等表达严重关切，阐明严正立场，提出严肃要求。拜登任内已15次批准对台军售，同时美对台军售内容也发生了重大变化。美方售台军火从战斗机、坦克等大型作战平台逐步转向弹药、零部件和无人机等非对称武器装备。以最近2次军售为例，美方先后批准对台军售适配 F-16 战斗机的零部件和大约1000台自杀式无人机系统。此外，美国对台军援制度化，据披露，2023年台当局一共从美方获得4.8亿美元军事援助，其中包括美军从库存中提取的3.45亿美元装备。你自己买的，你可以指定的。那如果是融资给你，是对方指定的。对，是。所以坦白讲，他就是要把台湾当作弹药库了，他要塞给你了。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就是围台封锁之后，他没有办法介入，没有办法出兵嘛，所以他就先把该给你的都给你，那有一些就算借钱给你。中方多次强调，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台独是台海和平稳定的最大风险，美方必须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落实不支持台独的承诺。在经贸和科技领域，拜登政府上台后保留了特朗普时期对中国商品加征的关税，今年5月又宣布对中国部分具有战略意义的关键性产业大幅提高进口关税。A 100% tariff on electric vehicles made in China. We're also implementing a 25% tariff on electric vehicle batteries from China and a 25% tariff on critical minerals that make those batteries. 事实上，中国产电动汽车并没有大规模进入美国市场。中国海关总署数据显示，2019年中国对美出口纯电动汽车仅326辆，出口额不到300万美元。到2022年，中国对美出口纯电动汽车才突破10000辆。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is trying to get ahead of the flood. So as you noted, right now we are insulated. American consumers are by and large not buying Chinese EVs. They're not coming into our market, but I think they see the writing on the wall. 在加高贸易壁垒的同时，美国还继续在高科技领域加大恶华力度。据路透社报道，拜登政府计划在8月底之前推出新规。根据新规，中国多家芯片生产商将受到所谓外国直接产品规则的约束，这意味着在美国以外生产的产品，只要采用了美国的软件或技术，在向这些企业出口前，也需要向美国政府申请许可。美媒指出，外国直接产品规则是长臂管辖的典型手段，使美国政府可以对海外企业施加影响。沙利文就曾表示，在芯片等关键技术方面，美国需要从以往与竞争对手保持相对优势，转变为领先优势，越多越好。另据彭博社报道，美方计划在8月出台的新规还将包括限制向中国出口部分 HBM 产品。HBM 指的是高带宽存储芯片，是一种性能先进的存储芯片，也是 AI 芯片的关键组成部分。目前全球主要的 HBM 生产商包括美国的美光、韩国的 SK 海力士和三星电子。今年5月，中国外交部明确指出，美方的所谓小院高墙政策已经成为大院铁幕。8月25号，外交部美大司负责人表示，旧金山会晤之后，中美外交、财经、执法、气变团队以及两军保持沟通，两国人民往来也在增加。但同时，美国继续对华遏制打压，中方予以坚决反制，中美关系仍处在止跌企稳的关键关口。俄罗斯26号对乌克兰全境多地发起2年多以来规模最大的一轮空袭，俄方称重点打击的是乌方能源设施，同时双方都态度强硬，排除了现阶段和谈的可能性。俄军大规模空袭乌克兰全境。当地时间26号，俄军对乌克兰全境实施大规模空袭。乌空军表示，空袭从当天清晨开始，范围波及乌境内至少15个州。
在基辅，大量民众前往地铁站避难。能源设施是俄军此次空袭的重点目标。网络视频显示，俄军导弹击中了基辅水电站大坝。乌克兰国家电力公司当天宣布，乌全境实施紧急停电。基辅市长克里奇科表示，多个地区电力中断，部分地区供水中断。由于发电设施受损，乌多家电视台演播室一度断电。Seems that this attack is Moscow's another attempt to disrupt energy supplies in Ukraine ahead of the upcoming winter. Since March, they have targeted and destroyed dozens of energy facilities in Ukraine, including substations, power plants, and so on. And as a result, Ukraine lost about half of its electricity generation capacity. And today's attack will certainly make things worse for Ukraine. 据乌军26号晚发布的数据，当天俄军共向乌境内目标发射了127枚导弹和109架无人机，其中包括3枚匕首高超音速导弹、6枚伊斯坎德尔 M 弹道导弹、77枚 KH-101 空射巡航导弹以及28枚口径海基巡航导弹等。Райони запусків ракет по Україні – це, зокрема, був і повітряний простір Курської області, Білгородської, інших прикордонних регіонів Росії, також акваторія Чорного моря, територія нашого окупованого Криму. 俄国防部当天通报，26号早间，俄军动用空基、海基、高精度远程武器等，对用于保障乌克兰军事工业运作的关键能源基础设施实施了大规模打击，所有既定目标均被击中。We're also surging energy equipment to Ukraine to repair what Russia has damaged and to strengthen the resilience of Ukraine's energy grid. 俄乌在多个方向持续激战。目前俄乌在多个方向上的战斗仍在继续。泽连斯基26号透露，乌军在俄罗斯库尔斯克州展开的军事行动持续取得进展，但他没有透露更多细节。据俄媒报道，俄军在库尔斯克方向的设防重点之一是库尔斯克核电站，现已向核电站周边调派道尔防空导弹系统。在电子战系统的掩护下，俄军还在核电站附近部署了龙卷风 S 多管火箭炮系统。Главная опасность для РСЗО Торнадо S это американские системы залпового огня HIMARS, поэтому вся техника находится в укрытиях в лесных массивах Курской области. 而在乌东部，俄军进一步逼近顿巴斯地区，乌军后勤保障枢纽波克罗夫斯克，也称红军城。据英国星期日《泰晤士报》披露，乌军在当地的防线接近于崩溃，在部分地区，双方发射的炮弹数量比达到1:10。对乌克兰来说，由于无法使用西方武器对俄实施纵深打击，因此远程无人机就成为其打击俄军事设施的最主要手段。26号，乌军向俄罗斯萨拉托夫州发射了多架无人机。俄媒指出，俄空天军多架图-95战略轰炸机就部署在该州。乌总统泽连斯基此前宣布，乌军已研制出了全新武器，一款名为“圆面包”的火箭无人机。The structural features are classified. Well, almost. The Polyanitsa will be launched from a ground platform. It uses a turbojet engine.It is equipped with electronic countermeasures. The rocket drone is connected to a satellite and therefore knows its exact location. If the connection is lost, there are other systems to keep it on the required trajectory. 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26号表示，与乌克兰谈判在当前已失去现实意义。此前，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接受外媒采访时表示，乌方支持通过外交手段解决俄乌冲突，但解决危机绝不能以牺牲乌克兰备战领土为代价。俄罗斯关闭对话大门，实际上呢，将会对俄乌冲突和全球秩序产生影响。首先，俄乌冲突可能会继续升级，由于俄与西方之间的争夺日益激烈。特别是乌军攻入库尔斯克，那么俄罗斯可能会放下一些过去的政治禁忌，甚至是一种民族感情，可能会对乌克兰境内的目标展开更为激烈的攻击，会造成巨大的战争风险，会导致更多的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其二呢，
就会对全球秩序造成负面影响。俄乌冲突是俄与西方世界的战略博弈，那么在一定程度上呢，会影响到未来俄与西方关系的走势。假如俄乌冲突不能以和平的方式结局的话，那么未来俄与北约之间的战略博弈可能会继续升级，那么这也会给世界的和平带来巨大的冲击。应埃及空军邀请，中国空军一架运20七架81飞行表演队歼10表演机26号从西北某机场起飞赴埃参加航展。据了解，航展期间运20将与歼10表演机编队飞越金字塔。埃及航展将于9月3号至5号举办。应埃及空军邀请，中国空军一架运20七架81飞行表演队歼10表演机26号从西北某机场起飞赴埃参加航展。据空军新闻发言人谢鹏介绍，这是空军81飞行表演队首次前往非洲国家进行飞行表演，也是表演队出国表演航程最远的一次。航展期间，运20将在埃及阿拉曼机场实现海外飞行首秀，并进行静态展示。此次转场是引领表演队出国航程最远、航时最长的一次。运20既参展又协转，同时担负前出开路的任务。此次任务是对我部远程投送能力的一次综合检验。据悉，此次空军还为运20海外飞行首秀专门设计了一整套飞行展示动作。我们基于观赏性、实战性和可靠性三个原则设计了一套组合动作。据了解，运20将与歼10表演机编队飞越金字塔。空军81飞行表演队队长李斌表示，金字塔是古埃及文明的象征，相信中国空军飞行表演编队与金字塔历史性的同框必将带来视觉上的震撼，更为中埃友谊留下历史见证。运20是中国自主研发的新一代大型运输机，具有航程远、载重大、速度快等特点，是空军的战略性、标志性、引领性装备。2013年首飞，2016年七月正式列装。2016年七月6号，运20授装接装仪式在空军航空兵某部举行，标志着人民空军战略投送能力迈出关键性一步。2018年5月8号，运20首次与空降兵部队开展空降空投训练，标志着人民空军战略投送能力、远程空降作战能力再次提升。2020年2月，运20搭载着军队医护人员和救援物资降落在武汉天河机场，这是运20首次参与执行非战争军事行动，也是人民空军首次成体系大规模出动现役大中型运输机执行紧急空运任务，极大提振了人们抗击疫情的信心。2020年9月27号，运20首次担负接运第七批在韩中国人民志愿军烈士遗骸归国任务，这是人民空军用新时代的建设成就告慰志愿军英烈，用大国重器向英烈们致以崇高敬意。2021年9月，和平使命2021上合组织联合反恐军事演习，运20飞越陌生空域，准时抵达异国演兵场，圆满完成了一次跨国远程投送实战化训练。2022年1月，应汤加王国关于火山灾害救援的请求，中国空军两架运20飞机搭载30多吨应急和灾后重建物资，经过10000多公里的长途飞行，抵达汤加首都。2023年10月，阿富汗连续发生强烈地震，两架运20运载着中国政府、中国人民解放军和中国红十字会提供的人道主义救援物资，飞抵阿富汗赫拉特机场。其中包括棉被、冲锋衣、帐篷、折叠床等阿富汗灾民急需的物品。大国重器御风展翅，运20鲲鹏飞过大江南北，飞越远海大洋，用一道道崭新航迹将强国强军的梦想铺展于世人眼前。一个大型飞机可以说是一个战略空军这个标志性的装备基础、物质基础，所以说从未来随着我们国家航空工业的发展，我想我们在大飞机的这种研制、装备、使用，一定会得取得更新的成就，一定会强力的支撑起我们建设一流战略空军这么一个目标。
今年夏天以来，全球极端高温警报不断。与此同时，近来全球变暖加剧海洋危机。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27号警告称，危机可能很快扩大到难以想象的地步。据世界气象组织数据，在欧洲多国发布高温预警，热浪、山火等席卷各地。希腊、意大利、西班牙、塞浦路斯、法国、波黑等国遭遇热浪侵袭，气温纷纷突破40摄氏度。在亚洲，日本7月平均气温是自1898年有记录以来的最高值，打破了去年刚创下的记录。预计日本高温天气8月仍将持续。印度也经历了有记录以来第二热的7月。在韩国，持续的高温天气、海水温度升高，给产量占韩国70%的南部海岸海鞘养殖业造成毁灭性打击。庆尚南道统营市和巨济市共有200家养殖户，是韩国海鞘主产地。高温热害已造成95%以上的养殖海鞘死亡。우리가뜨거운물로멍게를삶았다할정도에최고31도30도내에물이유입이되면서이틀만에이렇게폐사가다되어버린겁니다在庆尚南道统营市的一个水产养殖场，海面出现大量翻着肚皮的石斑鱼，渔民只能不停打捞。据韩媒报道，该水域白天的表层水温已达29至30摄氏度，远超鱼类可承受的最高水温26摄氏度，养殖鱼纷纷遭殃。截至25号，养殖鱼累计死亡超1700万尾，300多个养殖场累计损失达291亿韩元，比2023年全年207亿韩元的损失规模还要高。고수온이지속되는게제일걱정입니다예앞으로2주정도더한다라고했을때는저희들어장을할수있는여건이아주어렵습니다작년에도손해를보고올해도손해를보고내년에도손해를본다면은이양식업을과연해야될지말아야할지고민에빠지게되겠죠当地时间27号，在汤加举办的第53届太平洋岛国论坛领导人会议上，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发表了关于海平面上升的技术简报。古特雷斯警告说，全球变暖导致海平面上升，这一危机很快就会扩大到几乎难以想象的规模。This is a crazy situation. Rising seas are a crisis entirely of humanity's making. A crisis that will soon swell to an almost unimaginable scale with no lifeboat to take us back to safety. But if we save the Pacific, we also save ourselves. The world must act.And enter the SOS before it's too late.